元宵节咸水的螃蟹泡，并将全副武装，徛伫螃蟹泡边啊，体验刺激的感觉。咸水小镇都敢那不亚声。昨天南韩的直播主徛高妹，嘛挂好目镜，戴阿妈棍围的安全帽啊，第一线感受螃蟹泡的威力，和粉丝透过音波加以做伙来调声。在疫情没有开放，我们要去哪里？因为你在看磅礴的是，今日无装逼啊！烧起来了，哪边？后面，后面啊！真的、哦，今年会忘了。新桥绕境五路齐发，沿路炮火不断。唔那新桥旧位所在拢全人，咸水磅礴炮上界高调，四组主炮嘛去引真济人。200万支螃蟹炮伫咧放，吸引60万人次来咸水小镇和螃蟹炮崩。都算民众做好安全防护，但是螃蟹炮无生目睭，就连化身政治记者的徛五妹，嘛伫咧直播无外久了后，都爱出声。原来伊的刀手和弄来弄去的螃蟹炮崩到乌青，嘛有人烫着伤、切着伤，个人目睭走物件入去。就是在人群里面，这个边风炮就碰。刚好这边爆炸了。虽然逐年拢加减有意外，按过一年一届的盛事，和咸水小镇愈玩愈闹热。美食新闻综合报道。